欢迎来到巷口车频道，我是 Nico。认识 Nico 久的朋友都知道 Nico 在业界待很长的时间，那一直都有着土厨公主的称号。对于土厨这一块，也就是挡泥板呢 ，Nico 一直都有很深的了解。那所以今天就来跟大家分享说，这些挡泥板呢有什么历史的经过？那我们怎么做出来这些不同的挡泥板来跟大家做分享喽。首先呢，我们看到的这个挡泥板啊，我们先听一下它的声音，因为大家摸不到东西嘛。它基本上就是一个所谓的铁的材质的挡泥板啊，最早就是用在一些像是欧洲的城市车，其实就是我们一般所谓的通勤车，这些婆婆妈妈啊，或者是学生们，他们要上课的时候，由于通勤的需求，他们会装上这样子的挡泥板。当时呢，也是由于一些材质的局限，所以使用金属的部分是非常多的。所以最早期其实我们都用这种像是金属制的挡泥板为主。讲到这边呢，有些人可能还是会想说，奇怪，挡泥板好像也没有什么印象，对不对？所以我帮大家举了一个最好的例子，就是在摩托车上面呢，大家不知道还记不记得，摩托车后面会有一块挡板，上面有着青春偶像玉女，像是酒井法子。或者是生田公子，生田公子应该没有的这样子的一个玉女的照片，它会帮助就是轮胎在骑乘过一些水坑啊，或者是说一些有经过一些土石啊的地方，然后它会卷起一些泥沙跟水嘛，那它就会挡住这些泥沙跟水，然后避免它喷到你的整个什么所谓的背面啊、屁股啊，全部都是，然后你就会留下一条就是欧北龙棍的那个界限在那边，所以这就是挡泥板可以带来给大家的好处了。那接下来由于时代的进步跟材质的进化，那我们就会有下一个产品的化石剂的发生。化石剂的出现，这是一个所谓塑胶材质，也就是 PE 的一个材质的部分。那你可以看得到它非常的有弹性，然后可以折啊叠都不会变形。如果你是铁跟铝的话，就是有这样子的使用，通常都会变形，或者是有一些凹洞啊，甚至说会产生一些生锈的状况发生。随着时代的进步，所以说这些欧洲的车子就开始使用这些像是塑胶材质的挡泥板，不但可以减轻重量，甚至说在外观上面会有更多的颜色选择。于是乎呢，整个欧洲在使用挡泥板或土厨这一块的使用方向呢，就会变成说，从那个金属变成是像这类的塑胶型的造型了。一定很多人会想啊，如果我不是骑就是那些什么通勤车、妈妈车的话，那我可以使用什么样的挡泥板呢？不用担心。挡泥板公主什么都有。接下来呢，这款像这样子的造型的挡泥板啊，其实你可以看得出来，它比较稍微短一点，然后就是有造型一点。其实这就是用在我们所谓的一般像是 ATV、Mountain Bike 的上面在使用的，因为毕竟有些人他可能平常的时候会骑着他自己的登山车去上班去通勤，但是假日的时候他可能就真的会去做一些登山啊、越野的动作嘛，所以像这种的造型的挡泥板呢，它就具有一个快拆的效果，让你随时就是可以快点 clip on 在你的脚踏车上面，当你不需要的时候，你又可以把它拆开来，所以你每天可以在那边变换你的造型跟你的需求。那可能有些人也会觉得说，这样实在是太长了，不好用吧？所以没有关系，随着时代的进步，我们有下一项的产品划时代的需求出现。哒啦！其实你不要看它这样子薄薄2个 pad。就是虽然轻薄，但是好用。它主要呢是让你固定在就是我们的 suspension， 也就是避震前叉的前端，稍微这样子弯曲着它。然后大家看一下它上面的洞，那我们用我们的束线带呢穿过这些洞，可以直接绑在你的crown 上面，也就是2个尖盖上面直接滚上去。那当你不需要的时候，你一样就是把它剪掉，是不是很方便？而且不要看它很短小哦，其实短小精干却好用。因为其实他们在设计这个整个轮胎的运行的过程当中啊，那我们轮胎一直往前跑，那它这个角度水泼上来的时候，它其实会有挡将近70%的一个挡水跟挡泥的效果。所以说，如果它装在前轮的话，像这样的时候，它也可以避免说你的脸被喷得满脸都是泥沙或雨水。那装在后轮也是一样有这样的效果。所以说呢，
今天呢，先就这些基本的，从最传统的了解到进步的塑胶材质，以及提供给登山车使用的常用款的，以及像是便利款的 pad， 这样子来跟大家做分享。希望不会有负我挡泥板公主的名号。那如果大家对今天的挡泥板有兴趣，或者是说你的车子上面需要装的挡泥板，你还没有看到我介绍的话，也欢迎在影片的底下留言，或者是到巷口车的官网，我们会有详细的文章帮你做介绍。那我们就下次再聊哦。等一下，我有 Q&A 时间。嗨，Q&A 第一题是挡泥板的称呼。挡泥板是中文的称呼，那我们也会叫土除。土除是另外一种说法，土就是土坡的土，除是除掉的除，所以我就是要把泥土给除掉，所以叫做土除。然后英文的部分的话，一共有2个字，第一个字叫 Fender， 也就是吉他著名品牌 Fender 一样的字。那另外一个英文单字叫做 Mudguard，Mud 就是泥土，Guard 就是盖，所以也是一个泥土保护盖的意思。好 ，Q&A 第2个。嘿。Fender 在设计的时候，它是要从哪一个点到哪一个点，然后那个长度要怎么定义？我真的很想说这是商业机密，真的假的？来挡泥板它需要有一定的长度，至少可以保证你多少的一个就是泼水量会遮蔽到，能够完全覆盖到。所以大家可以想嘛，如果我越长，遮蔽效果一定越好。但是越长怎么讲越贵，所以大家一定会在长度以及就是使用效果之间做一个区间，所以我们会有很简单的区分，所谓的一半的遮盖效果，或者是1/4，或者是3/4的不同的遮蔽效果，来取决说你需要的一个遮蔽的长度。所以如果以刚才提问的前轮来说的话，前轮我们通常前轮的前半部，例如说这是行进面，我们的行进面朝这边，那它向后的1/4处，1/4全部覆盖的话，就叫做我们的全覆盖。如果你在1/4稍微再偏短一点，也就是1/4里面的3/4的话，我们就会称它叫做3/4。对，就是这样的差别。这是以前轮来说。后轮的话呢，后轮因为会有2个状况，第一个是它可能会有行进的时候，这一端会往上喷，然后第2段是这里的一些雨水量还是会往我们就是坐的地方，它可能还会有一些雨水在这边喷溅你。对，所以说真的所谓的一个全包覆性的话，它会叫做1/2。有2个重要部分，第一个是在这里，然后第2个是在这里。所以你真的来讲，你可以只做这一段跟做这一段。对，有一个品牌，它就是这个2个。是的，它只有这2段。但是第1这样很好笑，第2其实还是有点危险，因为你如果这里刚好有一个保护盖在这里，然后这边是空的话，那这里其实是会有一个可能接触到的风险。就是以人为来说，就是我可能就会碰到，然后甚至是说一个安全性的考虑，例如说啊，我们这里的挡泥板啊，就是不小心可能有外力或什么的，刚好压到。对，压到它了，那你在骑的时候不就会阻碍你的前进了吗？对，那这样子你可能就是阻碍久了，你不小心一弄，结果跌倒了，把都生相原来如此。是的。Nico， 那我们平常还有在哪一些地方可以听到你的声音啊，看到你的文章啊？对，这真是让人觉得害羞啊。就 Nico 目前现职在巷口车的小编的工作，所以说如果你有 follow 我们巷口车的粉专的话呢，你会看到常常 Nico 在上面留一些阿萨布鲁的留言。那如果你有观察巷口车的官网的话，你会看到巷口车的文章，一个有着台啤 logo 的那个就是 Nico。然后包括目前我们的 YouTube 频道，以及 Nico 跟光头哥哥一起主持的 Podcast 巷口车的频道，都可以 follow 到 Nico 的各项讯息哦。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边咯，我们下次